团圆，须得先放桃花开。这扇子怎么还不拿下来啊？是啊，啊，拿下来让我看看。新娘子不会是不想嫁了吧？是啊，怎么回事？看看怎么回事啊？李公子，我们着急还想看呢。有说，扇子放下来，拿下来吧，拿下来看看。哎呦，漂亮啊！哇，真是啊，美若天仙呐，太漂亮了！爸爸，啊，爸爸，抱抱抱抱抱抱抱！
报吧，快点报。各位官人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各位官人还是去喝酒吧，把良辰美景留给新人独享。哎呀，着什么急呀？各位，来，我陪各位去喝酒，好吧？哎，好，走吧，走了，谢谢啊。告辞。哎，好，慢走啊。谁让你喝这么多酒的呀？嗯，你满意了吧？我现在嫁给你，用一世的姻缘赎了一句谎言。你以为这么轻松就还债了？那你还想怎么样？我说过，我把你娶进门只是为了让你知道，欺骗本公子会有什么样的后果。哎，你别过来！我那天答应你恢复成亲的时候，明明说的好好的。什么说的好好的？我可没有答应。好啊，喂，干什么？喂，夫君，我喝多了，我要出去住去。还想骗我？错了，求求你饶了我。看来你是还没有长教训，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别想耍小聪明，好好道歉。